益生菌对骨头是很有帮助的、哦、像那个刚毅龙有讲到说，骨头是个动态平衡，一方面一在吃骨头，一方面生成骨头、哦、啊，你就是、嗯、啊，不能讲你、啊，就是当你骨松的时候，觉得你吃的太快了。益生菌现在发现到被称为是下一世代的维他命 D。或者下一世代钙，表示它的骨头的保健的 potential 潜能是很大的，它可以让吃的速度降低，让生成的速度上升，所以你的骨头都拥有的起来。骨折的话，吃益生菌也有效吗？一样啊，它也是会帮你，对，也是会增加骨头生成。这方面的那个临床实验蛮多的哦，真的，好几个就不是故意打断，不是故意打断，对不对？不想就扭到啊，可能找了很多骨折的病人给他吃益生菌，不吃一吃，哇，他的恢复的速度差就这样。